大家好，我们现在给兰花用土啊，一般呢都是一些颗粒土。如果大家在使用颗粒土的时候，用了比较多的仙土、火烧土或者是赤玉土这一类的含有肥分比较高的这种颗粒土的话呢，那么大家后期用肥了就非常的简单。我们只需要在盆土里面给它撒上一种肥，后期基本上不用什么追肥，都能够让你的兰花长得根状叶茂，然后更容易开花。那么要使用哪一种肥呢？这种肥呢，就是用骨粉加上这个微生物有机肥制作而成的一种非常好的这种缓释肥。用本身用的植料的肥是比较足的，那么我们后期用肥的话，主要是用一些高磷钾还有钙肥，那么这个骨粉的话就是一种高磷肥，里面含有的钙和钾肥呢也非常的丰富。那么为什么要用这个微生物有机肥呢？因为微生物有机肥含有大量的微生物和有益活菌，它可以为植株啊补充非常多的这个微生物有益活菌，来促进它男根菌的生长，让男根菌能够尽快的分解这些有机质，这些营养物质被植株吸收，有利于植株后期的一个旺盛生长。所以呢，我们可以用上骨粉加上这个微生物有机肥。那么如何使用呢？很简单，我们取上一部分的骨粉，然后再取上一点这个微生物有机肥，两种肥呢把它完全的拌匀，然后呢把你的这个植株的这个盆土啊给它适当的拨开一点，然后在里面呢均匀的撒上这些混合好的肥料就可以了。然后呢再把这个土啊给它埋回来，这样呢土壤里面的养分呢就得到了很大的补充，后期养护过程中呢基本上都不用怎么追肥，那么你的这个兰花都能够养得非常的健壮。当然这些肥啊主要是磷钾肥含量比较高，那么我们在春季的时候呢，大家可以适量的补充一些高氮肥就可以了，大概补充一到两次就可以了。而高氮肥的话，大家可以用上这种兰科专用的有机营养液就可以了，非常的方便。所以兰花在使用一些含肥量比较高的一些颗粒植料之后呢，我们后期的用肥的话，只需要给它用上这一种混合肥料，就能够把你的兰花养得根粗叶壮了。好了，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